它是一颗球，你已经认同这个 PA 比上 PB， 如果没有告诉我 P 在直线 AB 上的话，那我认定它是会到处乱跑的一颗球。那这颗球跑出来之后，请问一下，那你要判断有几个节，那就要判断这个球跟这个线的关系。那我就开始需要想这件事情啊。那想这件事情再怎么样想，我也知道要球的那个什么圆心才知道。因为当球的球心被找到之后，球心到 A 点的距离其实就是半径。那球心到 N 轴的 N 轴的距离，我们已经写出答案了嘛？根号 S 比较 Y 比较。所以我现在急需要球心这件事情。所以我要问的问题就是，请问一下，那你知道这样子所形成的球，它的球心在哪里？好，你想一下。那我们顺便，我们昨天说要用电脑把那个图画出来，就阿波罗球，这里。好，球心怎么的？好，这是 A、B 这两点嘛，对不对？那力轴就是我们现在黑板上看得到那个蓝色那条直线。好，那绿色的就是 X 轴，红色就是 Y 轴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是不是希望去找到一个现象，就是到 A 点的距离以上到 B 点的距离是1比2的那个点，我要留下来，对不对？那我要用一个什么样的思维去做这个点出来？你总不能乱枪打鸟，在这个空间里面说，我来试试看这个点到 A 的距离，再量一下它到 B 的距离有没有1比2，这样很瞎，因为你这样永远都找不太到。所以这个时候你要找的方法就是，你先去找你想要它们的距离1比2，好，那个1比2的1是多少？那2是多少？好，所以我就定了一个距离叫做 A。如果现在距离叫做 A 的答案叫做0.35，好，我把这个数字打大一点。好 ，A 就是一个距离叫做0.35，那我可以把这个距离放大缩小。后面它去头嘛。好 ，A 我可以放大缩小它的东西。好 ，A 就是一个距离。好，我可以在这边拉来拉去，让它放大缩小。那我放大这个距离要做什么？我说，如果 A 就是到 A 点的距离，好，所以到 A 点的距离如果是4.85，请问一下这样的点会形成一个什么东西？你想一下，这是一个球，对不对？或一个球在那边，跟 A 点距离是4.85，那我就要用它去做出一个球，就这个球应该是这样，可以感受一下这个球的样子。好，那这个球现在有点大，所以我让它缩小一点。好，到这边有问题。所以这个红色这一颗球上面所有表面上任何一个点到点 A 的距离都是2.8。好，那你就会在这个球面上去搜寻嘛，搜寻哪一个点会到 B 点的距离应该要是多少？5.6嘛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希望你到 A 点的距离跟到 B 点的距离是1比2，所以你现在已经固定这个距离叫做2.8。那你就要在这个球面上这么多个点里面去找到它的距离是5.8、5.6的距离，就是 2A 嘛。对，所以我就用2A 来做一个半径。好，可是你去量之后每一个点这样太麻烦，你还不如说，反正现在已经知道要到 B 的距离是2个 A， 那我就用它为球心，2个 A 为半径，我再做出下一颗球，所以我就把下一颗球就做出了。好，下一颗就是做了。好，这2颗球我们就做好了。那我让它颜色不一样，颜色属性，黄色。好，还不错，好，还不错，不错，好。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球不要太大颗。好，请问一下，我们要的东西是什么？黄色上的点呢，其实就是到 B 点的距离都是2个 A 的，而红色上面的点呢，到 A 点的距离都是1个 A 的。那所以这个时候你想要找到 A 点距离跟到 B 点距离1比2的，就会在黄色球跟红色球的什么交界？好，那个交界后来我把它找出来，就是这个。那这个时候这2颗球就可以拿掉。好，交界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环？这一个环，那个环呢，就是那2颗球的交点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当你在改变这个半径的时候，那个环就会开始改变。好，那你
你就可以去想象，它这个环上每一个点呢，是不是都满足到 A 的距离跟到 B 的距离呈现1比2的东西？有嘛？因为你是用刚才的球去做出来的。只是现在那个球不是你要的东西，你要的是这2颗球的交集，所以我把交集留下来，其他都丢掉，这就做好。所以现在唯一的剩下的问题就是，老师，那你说 P 点会变成什么 ？P 点就是变成一颗球，那为什么是一颗球？就是半径在改变的过程中，你留下来轨迹，所以我把它轨迹留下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所以等一下看一下啊，这个橘色的轨迹会是什么？那就这样，慢慢的留下轨迹，慢慢的留下轨迹。好，这个矩弧形的，我把它缩起来，慢慢留下轨迹。轨迹不见了，你看有看到轨迹吗？有哈，有看到就好。这怎么会不见了？重弄一次，可是它理论上它应该不会不见了。不把隐藏了吗？它怪怪的，它不是很怪。诸事不顺。对呀，我今天诸事不顺，真的。今天应该休息的。应该给我们看这个头，有出来了，出来了，好，对。好，好，我就不要改变它大小。所以我在这里改变那个 A 就是让它产生不同的距离。但是我到 A 点距离跟到 B 点距离都是比 1A 比上2A， 这样一个比较。好，那这个东西就形成了。好，那这个形成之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个，有没有看得出来它是一颗球？对，好，那我们是不是很积极的想要去找它跟力轴上有没有答案焦点，对吧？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有没有焦点？你说有吗？上面吗？这里有吗？上面都有。我们来放大来看一下，还是有了，还是有。这里有吗？有吗？你有看到？这里有缝隙耶。这我昨天才会觉得说它没有，因为昨天做出来就没有。没有要算因为我们就想说它到底有没有，就想说从图里面去看一下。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到底有没有呢？所以我们就来算一下吧，好不好？所以有没有来看一下？回来这里，那有没有？基本上如果真的要算的话，我是不是就是真的要去找一个球形，再去跟那个力轴去做比较？力轴在这里，球形呢？如果你能找到，我给你这个球形的代号叫做 S。S 坐标，我们现在就是要去找 SYD。好，那我现在帮你把公式都全部写了。SYD， 请问一下这个 S 呢，就是球心到力轴的距离，也就是根号 S 平方加上 Y 平方。因为我们说到谁的距离就是谁拒绝哪一个东西，好，到力轴那就把力坐标拿掉 ，S 平 Y 平加起来开根号。所以现在只要把球心找出来，我就可以知道这个球心到力轴的距离。之后的半径呢，很简单，因为你这颗球通过 A 点，所以我只要跟 A 点再找距离就好。那 A 点坐标是多少？2×2×1。好，所以我只要从这里就可以找到半径，这里就是跟直线的距离，所以我距离跟半径去做比较就好。所以现在只剩下一个问题，又回到刚才那件事，球心怎么找？你有没有想过？很好，我又绕回来。刚才上次我们讲的第一个解法，找内分点，找外分点，刚才是错，那是因为我 P 点没有要在那边。可是我今天要找球心，他做到了，我可以跟他说，我可不可以找 A 点跟 B 点？你的 SA 那个球里面的所有的点是不是都满足这件事情？因为刚才我们找的是1:2，就是先找这个 P1， 这是1:2。这个我们用 A 分点去找出来，可以吧？可是问题是好像还有一个可能在外面，好，那在外面的话，你猜猜看它会在哪边？因为它离 A 比较近，因为它跟 A 的距离是1，跟 B 的距离是2，所以另外一个点呢，我们猜测在这里，这里是1，这里是2。好，这也就是说，今天满足你这样1:2的点呢，最中间的这一个跟最旁边的这一个，剩下的东西呢就会在这里形成了一个什么球？好，我们如果以平面来看，当然就是一个圆。可是这个圆开始进行旋转之后，就变一颗球。好，所以这应该就是这一颗球的左右2个端点。那基本上它就是球的什么直径？所以这2个点呢，就会形成球的直径。
所以你只要把直径的两端点找到，那你要找球心，那好像就不是难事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直径的重点。所以这一题可不可以考？我的答案是它可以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在考你分点公式而已。对啊，为什么？你如果知道你要找到直径的两端点，那你就会透过这个方法去找两端点。怎样做？题目没有说它在直线 AB 上，我认同它在 AB 上，让它变成了一个只有找到两个点的端点。好，那两个端点就是我今天可以形成球的什么直径 ？OK， 所以我们就得到这个解法。所以我们就执行分点公式，就可以把这颗球找到。我应该要换个颜色，用橘色哈。选错，注释不顺。所以这就是直径。好，所以这个直径呢就会形成一颗球。好，那这个球要360度旋转，好，就自己去旋转了。这样好像没有感觉它是一个球，好，这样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一点坐标找到。好，那如果要找点坐标的话，我们应该最好找的是 P2那个点，因为它刚好是这里1:2嘛，那我就知道这里1:1嘛，所以 B 跟 P 加起来除以2就是 A 啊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写法哈。如果要找 P2的话，因为我们可以知道 A 点坐标是在他们两个的中间，所以 P2 加 P2 的。可是我要找的是 P2 这个点，所以我就把2乘过去，2A 减 B 才能出来。把 A 点坐标2倍，再减掉 B 点坐标，就是我的 P2 坐标。那 P1 坐标怎么算呢 ？P1 坐标很好算，因为它就是分点公式，1跟2相加，分之2倍的 A 点坐标加上1倍的 B 点坐标，算一算答案就出来了。好，那这个就交给同学去算。好，这个算法找到之后呢，我们的 S 就在这里，就是 P1 跟 P2 这两个点坐标相加除以2，它就出来了。好，所以这个解法呢，给大家参考一下。好，我花时间去建立这件事情哦，是要建立你思考的逻辑和那个什么那个视野的强度，就是说，你不要因为我有坐标化，所以你就觉得什么东西都可以从坐标化进行代数化。那你代数化做下去之后，你就会觉得说有些题目是好做的，可是有些题目根本是不能做。所以你还是要有那个思考的力哦，就是说把它想到哪里去，想到几何里面去。OK， 好，我们有空的话，我们再去看学知那一题。一定要用几何去想，因为不能代数化。OK， 这个就是训练一下而已。好，这样问题。好，没有。好，那剩下我就没有要解了，因为我已经告诉你解题流程，所以剩下就是你的事哦。好，好，那你看哦，所以这个单元如果不讲这样的连结，其实这个单元就好像没什么东西好讲，因为接下来的东西呢都很简单。那我们看一下下一页。好，那下一页就是分点公式，我昨天讲过，这个才是分点，因为我看到这一个直线 AB 上一点。